像真的爱上吴敬中。魏姐，怎么啦？周刊，没看到啊？你说什么？好像忙回去。韦大海，周刊。怎么会这样？那现在怎么办？爸，周刊写的是真的吗？你不是说你是海外投资失利才会卖掉李晨？爸，你还没有回答我是不是真的？是真的，我的海外投资并没有失利。我们家也没有破产。为什么？小童，我们这么做都是为你们好。妈，所以你也知道？爸，所以你骗就是这个，那你真的骗很大哎。爸，为什么？为了改变你们三个。你们一定听过这句话，性格决定一个人的命运，然而环境却能够激发一个人的潜能。为了给你们三个人一个改变的机会，所以我安排了一个假破产的计划。小云，你曾经用钱去买很多的东西，然而这些东西大部分都不是你需要的，你只是用这样的方式去填补你内心的空虚和不安。你心里面很清楚，这不能够带给你真正的满足和平安。小诺，我希望你成为一个脚踏实地、有志气、有担当、能够为自己的决定负责任的男人。哪怕是没有爸妈的庇荫，你也可以过得很好。所以你设了一个局。三个孩子当中，你最让我担心。我让你担心什么？你没有自己。什么意思？你在乎你的工作，在乎李晨，在乎我们家人，但就是不在乎你自己。我这样错了吗？小童，你爸爸这样做完全是希望你们能够更好。站在一个父亲的立场，你错了。所以你把李晨卖给陆敬州？我还没有真正卖给他，我跟陆敬州还有一个协议。什么协议？如果他能够在一年之内改变你，让你的生活里面不再只是工作，不再为了利益牺牲自己的幸福，那么到时候李晨就真的是他的。你要我改变，你为什么不直接跟我说你要用这种方式？我说过无数次，但你显然没有听进去。我知道如果我不这么做的话，你永远不会改变的。我为什么要变啊？我为什么要变？我伤害过了谁？你伤害你自己啊。我原本很好的，自从你宣布破产之后，我要去低着头求别人，
我换来的只是嘲笑跟背叛，但是没有关系。我为了想回到黎城，我去九路尽忠，我低声下气的去当客服，低声下气的去当他的秘书，这些我也忍了。但你知道为了什么吗？因为李晨是你辛辛苦苦一手创造的。我不希望你这么做。这原本就是属于我的东西，你居然让我吃这么多苦。你一直是我最崇拜的人，你是我的榜样，我这一辈子最大的梦想就希望能够成为你。我不要你成为我。可是你却联合一个外人来骗我。我问你，如果我是一个儿子，你还会这么做吗？你不会吧？因为我是女儿，因为我不值得，所以我根本不应该是一个女孩，是我的错，甚至我本来就不应该出生。小童，小童，算了，让他静一静吧。你在恨我，你在气我，对吧？我当然气，我很气，但是我好像又不应该生你的气。如果没有破产，我是不是就不会离婚？我的孩子是不是就还会有一个爸爸？我是不是就活在梦里就好？我每天刷着你给我的黑卡，快快乐乐的，然后跟关山还有我的小孩一家三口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可是我好像又不应该生气。如果我们家不破产，我就不会看见关山的真面目，我就不会发现他原来根本就是带着恨跟我结婚的。爸，我已经不是以前的朱小云了，我不可以哭。我好累呀，我经历太多了，我真的好累。你为什么要骗我们？我不是你的宝贝女儿吗？怎么舍得骗我？
朱小云应该知道这件事情了吧？我在说什么？他肯定知道了。哎，你觉得董事长会怎么做？哎呀，你不要一直不说话啦！朱小云说过，如果董事长骗他的话，他会恨他一辈子。现在怀孕，他受得了这种刺激吗？你觉得是谁？朱晓彤。真的是朱晓彤吗？我爸的协议是真的，是。所以你只要改造了我，你就可以得到李晨。是。你们凭什么这样决定别人的人生啊？我只是要达到我的目的而已。所以你跟我一样，对你来说，我也只是代表李晨。我，对不起，我差点就忘记你原本的样子。你的善良都是假的，你的笑容也都是演的。对不起。你为了达到你的目的，你为了想得到李晨，你还要我真心付出的爱上你，你却只是跟我说一句对不起。小彤，陆锦州，从现在开始，请你离我远一点。三蚂蚁，我直接进去啊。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我爸假破产的事情？假破产？还装哦，我爸跟陆静州一起演了一出假破产的戏，实际上根本就没有。你是不是也有一起演？这样说的话，事情就合理了。合理？什么？你是要说合谋吧？所以你承认你跟我爸合谋，对不对？如果叔叔这么看重我，交代我这么高级的任务，我当然很开心。但是他只有交代我去改变他的儿子。所以你的意思是改变我很低级？我是在回答你，你们家之前假破产的事情我确实有怀疑过，但是我真的没有参与。对不起，那你不觉得我爸这样真的很过分吗？你骗我完之后，那件事情爆了之后，然后爸说他要骗我一个大的，结果没想到那么大哎！你现在是在生气吗？对啊，我很生气啊！哎，家里被我爸搞成这个样子，然后我原本是一个绩优股哎，搞这样一出。
别人都以为我已经下市。那也是因为之前你太废，你爸只能这样做吧。哇，你说好直哦。哎，骗人的明明是我爸，哎，干嘛一直攻击我？如果你爸没有假破产，没有把你从养尊处优的环境拉出来，你会改变得这么快吗？你只看到你爸骗你，但你有想过他背后的用心吗？你没有，因为你只想到你自己。我之前有想过，如果爸妈还在的话，他们会怎么教我？但是他们就是不在了。你有这么替你着想的父亲，还有母亲，你还不懂得珍惜。过分的人是你吧？奇怪，明明就是我被骗，为什么我感觉我好像有点站不住脚？叫我来找你的，他现在很担心你啊。你可不可以不要只帮他说话？我现在不想听到他的名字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一定会站在你这边的。太童，我先送你回去休息，好不好？不要。现在不想见到我爸。那至少找个地方好好休息一下。绿城，绿城，怎么办？哎，你现在有什么打算？还是你要不要去跟朱晓彤讲一下你真正的心意是什么？这样搞不好我们还有一点点机会可以挽回。没用的，我现在跟朱晓彤说我爱她，她也不会相信的。真的一点办法都没有了吗？大爱，我们退出李晨吧。退出李晨，你不再争取一下吗？靖州，靖州，靖州，周刊报道是查到了，是赵关山做的。哇，赵关山这个家伙伤害小云还不够，现在是要弄到整个朱家鸡犬不宁，是不是？不知道朱晓云他怎么样了？
是连朋友都做不成了。啊，来这里可以呼吸新鲜空气，心情也会变好的。不要想太多 ，OK？ 我带你进去休息。小心头，有什么事随时找我，我在那边。别得了谁，闭上双眼，以为是现实。
小云，出来吃面吧。小云，还是不肯出来。要不你吃这碗面吧。啊，我不饿。你晚上也没怎么吃，小心把胃给搞坏了。我真的不饿。小诺，小诺回来了，吃饭了吗？嗯，吃饱了。小诺，你不要生你爸爸的气，其实你爸爸……小诺，爸，我没有要怪你。沈芳宜说的对，我以前真的太废了。严格来说，我是最没有资格生气的人。我想到你那时候把我赶出去的时候，你不放心我，所以你找了一个沈芳宜在旁边看着我。我知道，爸，你用你的方式在陪伴我们，嗯？所以，我的话，你可以放心，我会成为一个脚踏实地、有肩膀、对自己的决定负责任的男人。嗯，小云，出来吃早餐咯。小云，我不饿。不饿也要出来吃点东西啊，你肚子里还有宝宝呢。我不想吃。那好，小云，你饿的时候就出来吃哦。妈的，姐他们还没有出来哦。没有，姐到现在都还没回来呢。没有回来？那他们去哪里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昨天我跟你爸打了一天的电话，他手机关机不接电话。不然，小诺，还是你帮我打电话给你二姐，看她现在人在哪里。哦，好。您拨的电话未开机，请稍后再拨。您拨的电话未开机，请稍后再拨，谢谢。还是关机啊。妈，爸骗很大这件事情对我们影响真的很大，就多给他们一点时间吧。
我们家这么有爱，他们一定会想通的。嗯，还是小诺诺了解妈。妈，因为我是你肚子里面的蛔虫。嗯。哎妈，我还没刷牙。好好好，肚子里面蛔虫，赶紧去刷牙，刷好出来吃早点啊。啊。关于七夕情人节的活动专案，第一波宣传我觉得做得蛮不错的，效果很好，所以第二波的宣传我们可以把目标放在已经结婚的夫妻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知道你们都看了周刊上面的内容，加上今天总经理也没来，所以你们的心里一定有很多的疑虑，对吧？不管周刊上面写什么，里程依然还是里程，你们依然要努力的赚钱，努力的工作，努力维持里程的营运。你们是不是都忘了，你们这么努力为的是什么？奖金，对吧？啊，你看你们七夕的活动第一波宣传，你们做的这么棒，对不对？来，给自己爱的鼓励。宝贝。为了七夕的奖金，这第二波的宣传你们一定要好好做，好不好？好，为奖金加油，奖金加油，加油！嗯，记得要这股气势哦。啊，那今天的会就到这边，要记得努力，努力，加油！好，散会。哎，我这个短命的营运部副总。不止没有奖金，连加油都没办法加。哎呀！请进。哎，董事长，您来了。坐。小童不在。哦，他今天没来上班。哎，小童昨天没回家吗？您可以不用回答我这个问题。陆晋州呢？哦，小童昨天有来晋州家找我们。晋州的心情有点被影响，所以他今天留在家里沉淀一下。啊，好吧，谢谢。董事长。嗯。晋州对于李晨的感情是认真的，我们现在也有很多认真的规划都在进行中，如果全部停掉的话会很可惜，所以我在想我们能不能够有一个不同的合作跟机会。我了解，沉默就是最好的拒绝。哎呦，跟小孩子玩真的不是。你这边都还好吧？很好啊，我刚才送左右员工的小孩，我这么有爱心又温柔，大人跟小孩都是很爱我的。好，那就好，那以后这里就靠你一个人撑着了。哦，靠我一个人？什么意思？小云不来了？哦，我们还没有联系上。我有看到周刊的报道，
上面说朱董事长其实在越南赚了很多钱，是真的吗？如果是真的的话，那我是小云也不来上班啊。至于当个贵妇，每天买买买，多开心啊！所以，破产这件事该不也是假的吧？就是朱董事长跟总经理合谋什么的。那这样，你应该也是局中人吧？你问的太多了。小童他们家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根据我神秘的第六感，感觉是有大事要发生。我该不会是第一个知道李晨琪将风云变色的人吧？那我赶快超前部署。喵喵，小云，出来吃东西。我不饿。你都一天没吃东西也没喝水了。不要管我啦。妈，我都锁门了哎，你还闯进来？为了你的宝宝，我当然要闯。你想要怪我们，要纠结多久都没关系。你慢慢想，但是你不能不吃东西。我就说我不饿嘛。不饿也得吃，不为你自己，要为你肚子里面的宝宝想一想啊。起来，起来喝汤。过来。坐下。看你，都一天一夜没喝了，也没吃了，喝点热汤，垫垫胃啊。小云啊，你说你一时想不清楚，妈也不逼你，但是你不要一直用受害者的心态来看你爸爸的决定。你仔细想想看，你爸爸为什么要骗你们？啊，为什么放着偌大的房子我们不住？全家人搬来这个又旧又小的房子，还辛辛苦苦要去当保全，爸爸图的是什么？你爸爸还不都是为了你们三个孩子？他担心你们安逸的日子过习惯了，将来穷的只剩下钱了。小云，关山跟你离婚是意外，并不在你爸爸的计划之中。看你那么伤心，爸爸比你还要难过，你知道吗？但是你别忘了，你是我们第一个孩子，是我们捧在心尖上疼的孩子。或许妈妈现在讲这么多，你一时半刻也没办法理解。过一阵子你也要当妈妈了，到那时候
也许你能够明白，我们做父母的不只是担心你们孩子是不是吃得饱，穿不穿得暖而已。谢谢妈。小童，来，白服换一换，我们去运动。来啦，喂，运动可以刺激多巴胺分泌，心情好一点的。嗯，我心情不会好的。朱小童，你一直以来不是很积极、很正向的吗？以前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你都会勇敢地面对，你现在一点都不像你。虽然这件事情有点出乎意料，不过你是打不死的小猪，哎，拿出你的魄力好不好？我已经被打死了。你到底要不要换？不换。不换是不是？不换。好，不穿运动服也没关系，照样可以运动。走。哎，我不想动啊。不动没关系啊，我拉着你动就好。哎，你很幼稚哎。对啊，我就幼稚。我不要去。你不动没关系，我拖着你就好了。我不想。是你叫他来的？对啊。他说要让我静一静。叔叔都求我了，我能拒绝他吗？该面对的还是要面对啊。你好好想想，值得好勇气，暴风冷天雨。